洗衣机撞筒维修啊，今天过来修一台那天清洗的双动力啊，它这个筒歪到一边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看一下是什么问题，一边高一边低啊，这是吊杆坏了。我们现在把这个上盖啊，先拆掉上盖4个螺丝，把这个上盖给它拆掉。这个问题会导致洗衣机频繁的撞筒，然后呢很费水，然后把上盖打开以后，就是这4条吊杆啊要换掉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拆开这条驼下去的一条，就是这一条已经完全坏掉了，看到没有？都没有任何弹性了，卡死了。这一条我们现在先换掉啊，我们带了4条新的过来了。这种最好一换的话是4条全部换掉，因为它弹性不一样嘛。好，换好一条了，就是这样一提一拉，一条就拆出来了，然后把新的直接卡进去。这边一提上来卡住，又一条装好了，4条都是这样的装法啊，很简单的。像这个吊杆出问题会出现洗衣机的频繁撞筒，然后用水特别多，用水特别大，而且洗衣机噪音也很大。好，第4条马上也装好了。像我们